在制定 OKR 之前，你一定要思考的3件事：周期、频率和模式。我觉得它跟一般目标设定不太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真的除了提醒你过程很重要，更提醒你抵达目的地才是最重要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艾比，欢迎回到子弹笔记番外篇。是不是很惊喜？怎么有这支影片呢？其实这支影片应该也可以算是艾比练习室的其中一支，就是因为我7月有听书听到关于每个人的 OKR。那我就想说，直接来分享，就是如何制定 OKR， 然后要注意的事情有什么。我觉得它跟一般目标设定不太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除了很注重过程之外，它更会去提醒你，你一定要抵达目的地。过程重要，抵达目的地也重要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进入如何设定 OKR。第一步，在制定 OKR 之前，你一定要思考的3件事，关于周期、频率和模式。第一个是确立目标的周期，每个人设定的目标频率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在公司可能会有季目标，就是每个 quarter 设一个大目标，或是每一年度有一个大目标。然后像我自己，就是除了年度目标之外，剩下的就是月目标，每个月都去更新自己的目标状态。所以你也可以去想一下，你多久设定一个目标，你才会知道这个目标到底要设得很大还是设得很小。第二个是关于进度检查的频率，当你设完目标之后，你会开始去做执行，那你多久要去更新跟审视一次你这个排程有没有在你的 schedule 上面？然后这也会牵扯到，就是如果你的目标是比较庞大，它可能就比较适合双周或是每个月去审核这个进度。那如果你跟我一样，可能是设月目标或是周目标，那可能就是必须要每一天去检查你这个排程有没有在进度上面。所以进度的频率也是大家要去思考看看的。第3个就是关于模式，因为其实设定 OKR 它有很多不同方法，可能是上对下，领导者给你一个目标你去执行，也可能是下对上，就是你个人有自己的目标你去执行，或是混合式，你有领导者给你的目标，你有自己给自己的目标。那我自己就比较算是混合偏个人形态，所以你可以先去思考一下你自己适合的模式是什么，是别人给你一个目标吗？还是自己习惯去想一个新的目标，然后再去思考那你的目标要怎么设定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去设定目标。第2个关于目标设定，它的准则很简单，就是方向要一致。不管你是设定周目标、月目标、季目标、年目标，或是你的人生目标，这所有目标都要在同一条道路上，就你这样才可能达到你最后的那个终极大魔王的感觉。所以这是大家要注意的。然后很多人会问我说，目标怎么设定？其实这真的很难回答，因为每个人对生活或是人生在意的事情很不一样。如果你真的很没头绪的话，我会建议你去找一本书，或是找一个人去直接模仿他做什么事情。如果你有向往的那个人格特质的话，你就模仿他，他都是做什么事情，然后你就去学学看，然后去尝试那是不是你可以做到，或是你想要的目标。第3个关键结果，它是用来衡量跟判定你是否有达成目标的一个指标，它可以是量化，可以是质化。类似，如果你今天是在做一个网页更新，如果你要量化的话，可能你希望这个网页的流量达到200万人次，那它就是一个量化目标。那你也可以去记录，或是去写说这个使用者他的评论，他的痛点是什么，那你就是一个质化目标。那我自己通常在设定关键结果都是用 SMART 的方法，就是 SMART。那 S 呢，就是具体化，就是你到底是在朝什么样的目标努力。比如说我说我想要当一个善良的人，那我要如何当一个善良的人？它就是一个太大很不具体的目标。那我可能是评断说，如果我这个月做了几件善事，或是我捐赠了多少钱，就是可以定义我正在朝善良的路上前进，那它就会是比较具体的目标。那第2个 M 是关于可测量性，你如何去评估自己达成这个关键结果。比如说我想要更多人看到我的影片，它就不是一个可测量性，而是要去改成我想要我的观看次数达到多少才是好的一个指标，那这就是可测量性。那第3个是可达成性，就是这个关键结果是不是你真的可以达成的合理目标。然后有的时候它不是不合理，只是你现阶段可能做不到，那它就可以变成你的一个延伸的目标。像是我说我8月1个月内我要达成10万的订阅，
就是这件事你一听就会觉得不合理，尤其是我如果没有做其他努力的话，它就是一个我没有办法达成的结果。但它就是一个不好的结果吗？我觉得不是，它就是可以把它放成延伸目标的部分。那怎么样变成可达成性？就我可能是说，哦，我不是要10万订阅，我可能希望这个月成长到2万订阅，类似这样，它就是有一点比较可行吧。那第4个、第5个，我通常会合在一起看，就是 R 的实际性跟 T 就是时间限制来说，你现在拥有的可以用的资源跟时间来说，你这个关键结果到底实不实际？就像刚刚提到，就是以订阅数来举例的话，如果我说我想要这个月达成1万5的订阅量，跟我想要达成2万的订阅量，那我所运用的时间跟资源可能会是有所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我是不是应该要多花更多时间去做更多影片，然后提高影片的曝光度，才是有机会达成2万订阅量？可如果我就是没有那么多时间跟资源，我只能跟往常一样的话，那这件事是不是真的实际可行呢？大家就可以去评估一下，就时间限制下，你拥有的时间跟资源是不是真的可以帮助你达成这些结果？那以上就是 SMART 的关键结果设定方法。第4个，随时按下你的暂停键，去检查一下你的流程有没有需要改进的地方。因为当你设定一个目标跟关键结果之后，你在执行的过程中，你可能会去发现这个关键结果好像不是真的能评断你目标的方式。比如说，一个创作者成不成功好了，他到底要看订阅量、成长数，还是他的商案量呢？就是每个人在过程中所得到的答案应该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你要在过程中练习去检视自己，到底你设定的目标合不合理，或是你设定的关键结果，它是不是真的能成为衡量目标的指标？这件事是要一直去思考的，就不是设完目标然后就埋头苦干，不行。所以要随时按下暂停键，然后看一下是否一切安好，大家是不是都在同一个水平面上。然后如果是的话，就可以继续前进；那如果不是，就要随时调整你的流程。那以上就是如何制定 OKR 的步骤跟方法，然后希望有帮助到大家。那我自己觉得 OKR 真的比起一般目标设定就是蛮不一样，就像前面提到的，它真的除了提醒你过程很重要，更提醒你抵达目的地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希望今天看完影片的人可以尝试练习这个方法，然后希望每个人都可以达到自己想要去的目的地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High above these clouds with you, I'm not sure where I'm going to, but I have to leave. I can't be tied up in these city lights.